现在我们要上的内容是一个考试会喜欢问的问题，就是大气是有分层的，可以把它分作很多层，叫层状构造。好，基本上呢，大气越往外面会越稀薄，国中就教你没有一定的界限。如果到了大学，你的大学教授可能会问你说，大气要算到哪里为止？有不同的讲法，那以后再说。对我们国中生而言，大气就是没有界限，一直延伸到宇宙的尽头都是我大气层的范围。OK， 但是呢，其中有50%的大气是在地表6公里的空中，距离30公里之内带有90到99%的大气。所以我跟你说，你算到100就已经很夸张了，30就几乎全部了。所以呢，这个，但是你不用背这个数字啦，这里只是要告诉你大气的分布怎么样，不均匀，下面比较浓密，上面比较稀薄，越上面越稀薄就可以了，你知道越上面稀薄就可以了 ，OK？ 那么这个是有分层的，根据什么分层？根据气温的垂直变化分层。根据温度的垂直变化分层，分作对流层、平流层、中气层跟增温层。OK， 来，重点一，根据什么分层？温度的垂直变化。重点二，分哪些层？要背，照次序背，从地面数到天上。对流层、平流层、中气层跟增温层。第三个，把一二结合在一起，你就会。要知道哪一层高度越高温度越低，哪一层高度越高温度越高。第一重点是记得它的长相，它的长成的样子大概是这样。我上课跟你讲，它的样子叫做超人长尾巴 ，Superman 长尾巴，长尾巴。然后如果这个图你记得，你就会看图，你就晓得。这一层叫做高度越高温度越低，这一层是高度越高温度越高，然后这个是越低，然后这个是越高，你就自然而然晓得谁高度高温度高，谁高度高温度低，配合你背的你就通通记得了，这叫做层状构造。 OK， 好，根据温度的垂直变化分层，分作对流层、平流层、中气层跟增温层。好，以前叫热气层，但现在不爽叫它热气层，后面会告诉你为什么。然后哪一层是高度高温度高，哪一层高度高温度低，然后长相样子要记得。 OK， 来介绍第一个叫做对流层。不要问我为什么，国中不教你为什么。阳光的能量大部分会穿过大气被地面吸收，地面吸了之后再放出长波辐射，刚才讲过的红外线，空气才吸收，然后才会加热。所以对大气而言，火炉在地面，越靠近火炉越热，所以地面温度高，天上温度低，所以对流层高度越高温度越低，高度越高温度越低，所以高度增加了递减，每上升一公里下降6.5度 C。 一要背，二，大考试没考过，我们老师考小考喜欢问，大考试没考过。玉山高4000公尺，嘉义平地温度25度，玉山山顶温度几度？每上升一公里下降6.5×4，降26度，地面25度，上面-1度。小考会考，大考试没考过。三。大考试我考这一题，6.5度应该会给你，按照我们会考的习惯会给你，但是你还是要会背。就算会考会给你，还是要背。每上升一公里下降6.5度 C， 所以高度越高温度越低。然后呢，一直上上上到了某个点就不太变化了。这个以前有叫同温层，那现在很少人这样讲了。然后对流层里高度大概11、12公里。它会随季节跟纬度的不同而不同，基本上是地面温度越高，对流层比越高，所以高纬度比较低，低纬度比较高，夏天比较高，冬天比较
低 ，OK， 地面温度越高，对流成品就越高，会随季节跟纬度不同而不同，要对流成品欣赏一下就可以了。这个这里为什么叫对流层？因为对流啊，底下热，热会上升，上面的冷会下降，有对流现象，所以叫做对流层，对流层。然后水汽80%都在这里，其他水很少，因此造成一个结果，什么结果？一般老师考试喜欢考最后那一句，天气现象都发生在对流层。好，考试就画一个图，然后问你说天气现象发生在哪一层？最下面那一层，那一层叫做对流层。我喜欢考前一句，为什么天气现象发生在对流层？因为对流旺盛，热的会上升，冷的会下降。因为水汽丰富，没有水就不会有云，就不会下雨啊。所以对流旺盛，水汽丰富，因此天气现象都发生在对流层。啊，平常一般考试喜欢考后面这一句，问天气现象发生在哪一层？我喜欢问前一句，为什么？因为对流旺盛，水汽丰富的关系，水天象发生在对流层。OK。这个看过就算了，国中没有也不重要。在那对流层里的附近有一股喷射气流，风速很快。旧课本写的比较夸张，什么时速1000公里，现在课本写的比较正常，秒速100公尺，这样稍微正常一点，反正很快。这个叫做一个强烈的西风，由西往东边吹，它跟上下的干湿什么这有关系，冬季的时候比较明显。二次大战的时候，日本人曾经用这个方法丢气球炸弹去轰炸美国，听说是有轰炸成功，不过美国政府封锁消息，不让他人民知道，免得引起恐慌。哦，我被日本人轰炸了，被日本人轰炸啊，有恐慌。现在是对飞机有影响，有人去过 America 的美国人就知道，你去美国怎么飞的？直接飞过去嘛，台湾飞起来就直接往东边飞，就飞过去了。你回来怎么回来的？你会飞去阿拉斯加飞日本，从日本那边弯下干嘛？避开啊！否则时速100公尺，那1分钟6公里，1小时300多公里，有一个300多公里的由西往东吹的吹，那你的飞机时速300，空气对头300，飞了半天叫做没飞，没动啊、哦！所以避开啊，省油什么之类的之类的啊、哦！所以你飞回来绕一圈下来。避开啊，避开啊 ，OK。但你看过就好，国中没有就算了，不要理他 ，OK。叫做对流层。